我们来看一盘吴清源对阵木谷实的一盘精彩对局啊。那这个是很早以前的棋谱了，具体哪一年我没有去查。这盘棋呢，我认为它非常的精彩，而且它的布局的整个思路啊，非常值得我们去学习。那吴清源呢，是我最欣赏也是我最敬佩的一位棋手啊，因为他的棋风非常的灵活，在以前那个时代，应该说围棋的成就应该还没有人超越他的。他当时在日本的10番棋大战中啊，日本的排名前10的顶级棋手都被他击败啊，所以吴清源可以说是一个非常伟大的一个棋手。我们来看到这盘对局啊，吴清源是执白棋啊，木谷实的棋风就非常的扎实。从这盘棋我们能明显的感受到双方的棋风是明显不同的。那黑棋呢是先占小目啊，白棋是占了一个星位，然后对角小目。你看到这个二间高挂，这个是吴清源最早下出来的，因为以前的围棋呢就是小飞挂，最常见的就是小飞挂，黑棋小尖修侧流嘛，这个是那个时代最流行的定式啊。那吴清源是最早下出了二间高挂的，黑棋小飞，小飞就相当于黑棋守了无忧角，白棋尖冲，实战呢白棋是脱先了，那就相当于白棋尖冲的无忧角啊。这个你看又来一个二间高挂，所以它的棋风非常的灵活。这边呢黑棋是应以一个小飞啊，这个没有在守无忧角了啊，白棋在占了一个小目，所以你看这个布局的速度啊，白棋非常的快。如果我们把棋盘啊一分为4/4棋盘的话，你看4个1/4棋盘都有白棋的子，左上角1/4是白棋占了一个空角，右下角是一个空角，右上角这个地方呢是白棋1个，黑棋2个，左下也是。所以说白棋呢，你看它的步调非常的快啊。为什么我们说速度快？这就是速度啊！我一上来，我已经4个角都已经有我的子力了。我们排兵打仗来讲，这个4个地方都有我的子力啊，派兵在那里。虽然说你是2个都有一个你的子力兵力比我强，但是我也有子力在啊，这就是速度。接下来呢，黑棋是贴一个，这个就相当于还原什么呢？还原是黑棋守了无忧角，白棋来尖冲。其实现在尖冲这手棋也是 AI 下的最多的。你看吴清源在那个时代，他对围棋的理解跟现在 AI 的理解是一样的，所以不得不说他确实为什么那么超前啊？就吴清源那个时代确实非常的鼎盛。那我们看啊，白棋长一个，现在 AI 也是有这么走的啊。黑棋再贴，那我们刚刚说的木谷实的棋风呢，很扎实，而且有点慢。这种棋，你看它这个贴一个，非常的扎实。因为这个时候你黑棋其实选择很多啊，比如说2路飞一个，是不是啊？还有呢，飞走这边拆一个，很多种下法，但偏偏呢，木谷实就选择贴一个。所以呢，有人说它的是一个什么龟步啊，像乌龟的步调一样，非常缓慢，但是非常的扎实啊。白棋再长，接下来你看它又来一个拐。大家都是走小飞居多的啊，木谷实走了个拐，所以非常的扎实，但是扎实也就显得什么啊，速度慢。我们看我们吴大师啊，你看来个大飞手脚，这个大飞手脚也是现在 AI 非常推崇的。AI 是很少守小飞的，一般都是大飞，要不就是2间高跳的，要不就守大飞啊。白棋守一个。那黑棋接下来走的这一手拆边啊，我认为这个棋不是特别好。这手棋，我觉得还不如走这边的挂角更大。如果从大场来讲啊，这边挂角或者是这边挂角啊，或者是点33，都比那个子要大一些啊。我们来说一下这个布局的理论啊，那这个也是我个人理解啊。我们都说金角银边草中妇啊，也就是说草肚皮。那么角是价值最大的，第2是边的。那我们来看一看现在的局面哈，角呢，这个有一个空角在右下方，这是白棋最薄弱的地方。右上的角黑棋子力最多，左下的角黑棋2个子力，左上角白棋2个子力。也就是说，目前来讲最薄弱的是右下角。很显然，右下角的这个角是最大的。这个时候呢，黑棋走的这个边啊，那我认为这个边肯定没有角大啊，从这个理论来说的啊。那我们看白棋中呢，白棋拆一个，白棋拆一个呢是加强大飞手脚，而且呢，白棋认为你黑棋下一步你这个地方有点扁啊，
对，如果你这么走回去，是不是有点扁啊？这个白棋刚好起到一个很好的压缩作用，所以呢，白棋走了拆二。那接下来呢，黑棋是真的往回拆了哦，这个棋不敢苟同，这个棋显得有点小啊。你们怎么看？你们有没有觉得这手棋有点小？我觉得这手棋应该来右下角走这个挂角，而且我们换个次序来看，你会觉得这手棋真的挺小的。我们换个次序啊，你比如说黑棋是先走的拆二，也很好理解。我这个棋拐来一个，我拆个二，这拆二本身我们认为会小嘛，白棋也拆个二。那接下来你说全盘这么多大场挂角啊，那你黑棋不走，你走了个拆一，所以很明显黑棋这两手棋价值其实并不是很大。那我们继续往下看啊，白棋这里非点一个拆回来，白棋你看白棋的下法呢非常灵活，点一个往回拆，那这个左上角呢形成两翼张开啊，白棋的效率速度还是很快的。接下来黑棋是，你看又贴一个，我真服了木谷实。你说前盘有这么多的大场，你不走，非得走这个子，你会感觉它步调真的超级慢啊，有没有感觉很慢？你说这三个子就算被你吃了吧，又如何呢？也不大呀，不算很大啊。所以呢，白棋这个时候下了啊，这手棋好棋，这手棋意思就是来给你吃，我这边自己守个角。你看白棋的速度真的非常快啊。黑棋好像也只能扳头啊，不然有点对不起前面这手贴啊，所以呢，白棋这个时候就往回拆一个啊，很好。其实这个时候有没有棋有疑问啊？那可以往里拆啊，为什么往回拆呢？因为往里拆这个地方黑棋很厚了，你要是往里拆的话，那黑棋这个地方打入进来，这两个子就可能会受攻，所以白棋认为没必要啊。围棋讲究均衡。所以往这边拆，咱们围这边的空就 OK 了。那其实这个局面现在用 AI 来看呢，黑棋的胜利已经不足10%啊，黑棋胜利已经只剩个位数了。吴清源的布局真的是速度非常快，而且快速的占据优势。那接下来呢，木谷实拆一个，很淡定哦，你会发现他很淡定。吴清源呢角尖一个，把这个角守住。那小尖跟这个逼有没有这个棋友说为什么不逼过来？那不围得更大吗？逼过来呢，这个角啊被一点了会被黑棋给掏走，这个角有点空虚，这个点33吃不掉的话，这个角就会被黑棋掏了。所以呢，白棋呢选择实际的啊，先把空给捞了，那么黑棋就拆个二啊，逼过来。那下到这个地方为止啊，也是白棋的一个优势局面。那接下来白棋走的这个，白棋这个扳什么意思呢？其实它是可弃也可取，看黑棋怎么应啊。这三个子其实并不大，但白棋这个子呢，算是一个投石问路，看看黑棋你想怎么吃我。那黑棋呢是选择了连扳，连扳呢白棋打完之后点一个，又来一个适应手啊，又看你怎么应。如果说你要继续吃，那估计白棋就是冲完之后压回来。我就算了，这几个子我就不要了啊。黑棋这个时候贴起来反击啊，不让你连回去。那白棋这个时候长，黑棋这个子呢你得长。接下来白棋这一跳非常的轻灵啊，它这一走呢，隐约对于左边的整个形势又有呼应，所以呢它的思路真的非常的灵活啊。接下来黑棋是走了搬一个，我就发现这个木谷实走的棋啊。好龟步啊，真的像乌龟一样的一步一步的走，好慢啊！而且他好像都不觉得自己落后了嘛。当然，这盘棋呢，黑棋是不用贴目的啊，可能是这个原因，所以黑棋呢走得特别的扎实啊。接下来呢，吴清源是选择尖冲啊，压缩这块棋，黑棋贴，白棋长，黑棋这个时候还拐，这拐我觉得是不是应该往中间走啊？应该往这边飞起来啊。往这边拐的话，白棋刚好这一靠，然后黑棋扳一长，那白棋又是先手啊，这个地方有个断，所以呢黑棋还粘了一个，白棋这里跳啊，威胁这个子要拉回，黑棋这边吃这个子，白棋长一个又便宜到了，这里压一个先手，再把这个子给补了啊，退呢其实也是间接补了黑棋这靠出的这个下法。那你看下到这个地方呢，白棋整个下法行云流水啊，很多指令都是自然而然的就形成了。你看像这个两个子的借用很自然吧，这几个子的先手把黑棋压缩也很自然，
包括就这个子也非常自然，所以白棋下的行云流水啊。从围棋来讲啊，我最欣赏、最敬佩的就是吴清源了，他的棋呢非常灵活啊，不拘泥于常形我觉得他的思路非常值得我们去学习啊。那我们接着往下看啊，黑棋又回来守一个边，其实这个边当下来讲，当下白棋这个潜力已经很大了，但黑棋呢可能他特别自信吧，他擅长投深水炸弹。也就是说，当你外围大形势的时候啊，他给你投个深水炸弹，那你要吃不掉我呢，那我就活在你的空里啊。木谷实是走的是这种策略啊。你看白棋来了一个二尖跳，你看白棋隐隐约约啊，白茫茫一片。接下来来了黑棋，这个时候呢就一个深入的一个打入啊，直接来到你的这个势力范围，看你怎么搞，你是想吃我呢，还是想围控呢，是吧？看你的意思，白棋走着分段啊，把你回家的路呢先拦截掉，那看你怎么自孤，看你怎么腾挪。那黑棋呢也确实是腾挪啊，直接碰。腾挪的时候啊，用的碰的这种手法是最多的。像这种自孤呢，其实这种单跳呢就比较笨的走法。你比如说被人一点完之后啊，一跳这里啊，或者是跳这边，这个棋都会变得有点重。那碰呢，一般都是碰完之后一般就断啊。这种呢，说看你白棋怎么应，我再决定怎么救啊。如果你想吃我啊，我可能会有弃子的一些种种的下法。这腾挪一般就是用这种碰啊、靠啊、扳啊、断啊，这种是比较灵活转身的。那接下来我们看白棋打完之后往回踢啊。那木谷实打完之后一路推，因为这里有个扳的一个切线嘛，所以扳下来。那白棋就往回吃，那么接下来呢，木谷实这里跑一个是好棋吧啊，多送你一个，你吃的时候在这个地方打吃是一个妙手。这个棋呢很好，因为你正常来讲啊，如果你只能从这里打的话，那你粘这个子是后手，白棋还能断，是吧？那实战呢，他打这个地方，你白棋不能往这拐啊，你往这拐黑棋吃下来了，你要再吃的话。黑棋这里打完之后一拐啊，就可以贴下来，所以这个呢就变先手了啊。你白棋打黑棋，这个再粘啊。实战呢，白棋是这里是忍住了提掉，那被黑棋打到这一下很爽啊。那白棋现在是没有接了，接的话黑棋粘住，你看这个黑棋收获比刚才要大吧？比刚刚的直接打吃要好很多，官子也好很多，后保也好很多。那白棋这个时候呢拐啊，选择弃子。黑棋是贴住吃掉，白棋扳，黑棋挖啊把这个吃掉。那这个棋呢就下成了一个转换了，相当于白棋把外面吃后了，黑棋呢把这几个子吃掉了。那这个转换其实我觉得还是白棋不错啊，白棋还是优势的啊，但黑棋也有收获。所以呢，我们再往回看啊，你看黑棋呢，为什么说当时看你白棋在形成外势的时候，它不紧不慢呢？他就是想着，反正我就投个深水炸弹，我来直接你里面开搞，我是直接要来你里面洗一片出来，所以他就没有想过要去倾销。那他的整个棋风就这样的，我自己下得很扎实。当你要围大控的时候呢，我就孤军深入，直接来个深水炸弹。实战的结果呢，黑棋把白角吃了，那白棋取得先手，尖一个之后再飞。那其实下到这个局面呢，白棋依然掌控优势。那这盘棋呢，我们就先看到这吧。后面是白棋2目胜赢了2目，后面也是杀得很精彩。但是咱们一个视频呢不做太长太长了估计棋友们也看不完那我觉得这盘棋它值得我们去学习的是什么呢？你看开局的时候这种二尖高加，你黑棋守一个我就脱先了，走一个我就脱先了。如果把棋盘你分割成4份的话，4份都有白子所以它的速度特别快我记得吴清源的棋风就什么呢？就有点像撒豆成兵，就这个子我撒了一个兵在这里，那以后我可能这个兵就派得上用场。所以呢，他的思路就是这样子，非常灵活相反，黑棋呢有点一板一眼，步调比较慢。当然这个呢没有好坏之分，看你的棋风了。我个人呢是很喜欢吴清源的棋风，非常灵活可弃可取那这盘棋就给你们分享到这，希望对你有所收获